元交集，刘邦为何不敌匈奴单于？前苏联考古学家在西伯利亚发现历史真相，汉代步兵张秋桃永白登之为是亚洲史上一个划时代事件，标志着中原游牧对抗的千年战争史诗正式拉开帷幕。因为此时的匈奴已经是第一个草原帝国，中原也恰逢秦汉帝国刚刚稳定，双方可谓棋逢对手。可惜刘邦代表的中原文明却遇到了重大挫折，其中原因究竟何在呢？一、欧亚草原涌动新一轮军事技术爆发。根据前苏联考古学家吉列谢夫的《南西伯利亚古代史》一书研究，公元前四世纪复三世纪是欧亚大陆发生剧烈变化的时期，这个时期的亚洲也出现了真正意义上的骑兵，其次是铁制武器的应用。吉列谢夫通过南西伯利亚贝加尔湖区一带的作坊遗址发现，认为此时的东方草原已经有铠马、极重装备骑兵，于是从中亚到东北亚的广大地区里出现了一轮残酷的游牧民族争霸战争。铠马匈奴人显然已经掌握从黑海北岸草原拨迁过来的新一轮军事技术。在刘邦与项羽对峙期间，匈奴王子冒顿忽然打败东西各部东胡和乐氏，建立了亚洲史上第一个草原帝国。此时的匈奴帝国实力惊人，《史记·匈奴列传》记载空闲30万人，诸野公之民，并为一家，疆域从中亚到东北亚，北到贝加尔湖区。根据吉列谢夫的发现，此时的匈奴人已经有了稳定的手工业，弓箭制作、铁器冶炼制造都已有独立分工，这就与早期的戎狄大为不同了。匈奴骑兵二白登之为是骑兵大纵深作战的始作俑者，因技术革新的推动，军事战略和大战术也有了完全不同的面貌。白登之为就是后世千年的游牧兵团作战方式的始作俑者，其大纵深、大迂回、大切割、大包抄。从整个战略布局来看，冒顿单于精心策划，有意在恰当时机选择有利现场，给中原这新兴帝国一次重创。结合地缘特征，朔方地区就是首选之地。匈奴首先挫败异姓王韩王信，在韩王信投降后即深入河东攻击晋阳。此时汉朝看清了匈奴的决战动机，刘邦大怒之下兴兵40万，在短期内即收复黄河以南郡县，但这却是匈奴战略布局中的一环。因为冒顿的整个战略就是诱敌深入，不惜从晋阳一线连续溃败，引诱汉军进入边塞地区。战前刘敬曾指出匈奴的险恶战略，但刘邦不为所动。冒顿单于的特点是心机深刻，全变无常，为了引发这一战，他甚至做足了掩饰功夫。白登之为是一图来自网络《史记·刘敬书·孙通列传》。汉七年，韩王信反，高帝自往击之，至晋阳。文信与匈奴遇共击汉，上大怒，使人使匈奴。匈奴逆袭壮士肥牛马，但见老弱及雷处，使者十倍来，况言匈奴可击。上使刘敬赴王使匈奴，还报曰：“两国相击，此宜夸关键所长。今陈王图见雷及老弱，此必欲见短，伏其兵以争利。”予以为匈奴不可击也，想要让刘邦这种人上当是不容易的。因此匈奴战略的重点是有序溃败，拉开纵深，在溃败中集结，而后突然包抄。这个战略类似于二战中曼施坦因指挥的罗斯托夫战役，对统帅的控制能力要求极高，军队必须一边溃败一边集结，不能让对手察觉，还要能在统帅一声令下时迅速集结到决战地点。匈奴骑兵刘邦被连番胜利冲昏头脑，
与大约80000狙击部队，孤军深入到平城的白登山，与汉军320000步兵拉开了距离。这个纵深已达步兵行进10天的路程。此时匈奴一路炸败了骑兵400000，忽然出现在白登山，将刘邦团团围住。这场战役充分显示了游牧兵团作战的新战术，威力惊人，在人类军事史上影响极大。史记匈奴列传，高帝自将兵往击之，会东到韩雨雪，足之度直者123乌氏，冒顿降败走，诱汉兵逐击冒顿逆袭精兵，见其羸弱，乌氏汉西兵多步兵320000北逐之。高帝先至平城，步兵未进到，冒顿纵精兵40000袭为高帝乌台登。7日，汉兵中外不得相救降。汉代壁画3解围的真正原因，后世各种说法夸大了陈平奇迹的作用，也夸大了单于燕氏的作用。须知冒顿与东胡决战前，曾把自己的一位燕氏白送给东胡王。解围的原因还是纯军事的，一方面是韩王信部将的军队迟迟未来，害怕他们突然反水，冒顿也缺乏步兵和攻城装备，久战无益。另一方面是战略目的已经基本达到，这个新兴的中原帝国已经领略了游牧兵团作战的威力，应该感受到了恐惧。汉代专画像陈平、刘敬等自然也看透了形势，于是贿赂燕氏冒顿单于做个顺水人情，撤掉包围圈的一角，刘邦得以逃脱，与32万步兵会合。战后刘敬又献上核心政策，汉匈双方即进入军事平衡格局。史记匈奴列传，高帝乃使使间后以燕氏，燕氏乃为冒顿曰：良汝不相困，今得汉地，而单于中非能居之也，且汉王亦有神，单于察之。冒顿与韩王信之将王黄、赵立期而黄厉兵又不来，以其与汉有谋，亦取燕氏之言，乃即为之一角。乌使高帝令使皆持满赴10000乡，从结角直出，竟与大军合，而冒顿遂引兵而去。汉亦引兵而罢，使刘敬结和亲事曰：这场战役的历史意义被后世远远低估的，它是欧亚大陆军事变革浪潮在东方的直接反应。在冒顿手上，骑兵兵团的大纵深作战开始形成，对后世2000年都有重要影响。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